长发女子转弯准备上楼梯进捷运，突然有名黑衣男子出现在楼梯前，朝她冲了过去，让她吓得拔腿狂奔。而这名男子看女子跑走后，慢慢走上楼梯，和另一人有说有笑走进超商。当下的感受就是吓到，非常的错愕，然后立刻寻求他人协助，就觉得蛮恶劣的。女子当时走出超商外的时候，被这名男子跟上来对着她咳嗽，让她吓了一跳，赶紧绕开来。但之后她觉得没事，想要准备2次进站，男子又突然从她面前出现，继续猛咳。同样的行为竟然又来一次，男子2次冲着女子狂咳嗽，实在很恶劣。这起事件发生在11号上午11点多，北捷徐汇中学站2号出口。这名平头男子穿着一身黑，年约30多岁，疑似常在捷运站出没，到处找麻烦。警卫的说辞的话，他们2个常常会在那边游荡，但还没有接获到类似的消息通报。太过大声，安哪讲？卫生不好。对啊，这样是不行的啊！你这样子就是会吓到人家啊，这样还蛮过分的啦，真的。民众压倒性觉得被冒犯，尤其疫情期间更让人不舒服。警方表示，未来会加强巡逻，如有碰到类似情况，会先进行规劝，劝导不听就函送卫生机关。这名男子故意狂咳，把无聊当有趣，让人看了一把火。民视新闻李玉汉、吴培佳新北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